合唱 Despacito 了。这首歌是原版是那个西班牙的一首很嗨的歌。然后呢，后来好像是 Justin Bieber， 然后跟他们也合唱了一个版本，然后呢，也是西班牙文唱的。然后我把它改成了中文歌词，给你们唱一下，因为西班牙文我学不会。然后我自己填了，就把这个版本填成一个中文版本的词。看吧，这就是我写的。小小星球。所以大家可以听一下，看好不好听。是我写的哦。轻轻晃透出了你脸庞，灰色的天变得好明朗。当你身影出现在我眼前街中央，怎么心跳有一些异样？我怎么变得脸红红像着了魔？想想和你一起做梦的生活，这些画面不停在我脑海闪烁。你每一个眼神都让我心动，天空出现温柔的你的笑容，我感觉我已经无法去逃脱。 Despacito， 在你耳边和眉眼之间去漫游，你像宇宙环绕着我小小星球，快乐之后我们之间是否哀愁。 Despacito， 贴近胸口缠绕的手耳边问候，唱完这首还有一句依依不舍，感谢今天温暖我冰冷。歌词还押韵吗？对对对，呀，之前都是户外给你们唱过两遍，然后今天是在家里唱。谢谢梨子，谢谢二胖，谢谢 Ice， 小火箭。会写歌了，看不出来吧？我发现我还是可以写的，因为我从小就一直有这个意愿，想写一些词，就是想。自己能有灵感，你懂吗？洗澡的时候我就会哼，然后哼下来，我之前那个手机小灵通什么的，它还是有录音功能的。像我初中小学的时候，好像那个时候应该还是小灵通吧，然后我就洗完澡了，然后就突然有一点灵感，然后赶快把录音就开着，就按一下，然后呢就把那个自己哼的那段旋律把它录下来，然后就一段一段的拼凑起来。还好吧，就是从小就有这种，你懂吗？音乐细菌细菌细菌。